要么就是我干掉，要么就是翅膀出来。好，那话不多说，皎月之翼，这个非常好看的翅膀哦，那给大家先看一下。等一下我们会换上的翅膀，这个是金色的，这个是白色的。好，那这个翅膀 ED， 那人没有翅膀跟咸鱼有什么差别呢？为了不当条咸鱼，我们开抽吧。报告。前面我们就快点啦，一样一样。前面这个十五抽嘛，十五抽二十抽简单啊，十五二十，拿到一件时钟。拿到了金条再乘一万，五十抽了，不好意思，五十抽，五十抽，少算一抽，少算五抽，五十抽，九十五，第一百抽，把这个萌芽绿抽完了，那我们现在换个地方抽，只要还没单都是小事，都是小事，来哦，来哦，来哦，九千五百太阳了，各位。九千五百太阳，什么都没有。一万，有没有？一万，一万来的旭日啊！可以啊，可以。一万来了一台小小的旭日，对。不知道大家知不知道？你先把身上塞满，等一下出的东西呢，只要不是真上的，就会进信箱。所以只要抽到大奖，就会进信箱。这个可以预先知道抽到什么东西了，知道吗？不对，一万七二三小。我抽一万七了哦，不是啊，两单不见了哦。好哦，我们要换地方抽，都是懒的，玩的，还有十四个没抽完啊，翅膀还没出来啊。两万四太阳，用猫手气吗？等一下，那我换一下猫吧。4.4 单的，好，感谢有地方我们计算。我先控制一下我家猫，因为它这样挡住我的屏幕。来，那你快一点，来这边吃，这边吃，对，过来，过来，好 ，OK。抽翅膀，请猫抽翅膀。我也是很拼啊，加油，加油，你可以的，猫不走。换一个猫猫手，加油，你可以的，不是啊，你怎么全拿了猫屁屁，干，来，此猫有猫有希望吗？有吗？我问到猫白袜子呢，它吃得很爽，可是我的钱也在喷呢，大哥，你吃那么爽，你有没有给点东西？不出货呢，真的不出货呢。你双金条有啦，人家招财猫的手手香香，没看到，再次招财猫哥交给你了，香香手，当黑壳虾抽，我有黑壳虾的尸体，没有活的黑壳虾，我们捞塞啊，五百产业，不要捞塞，好乖哦，不要捞塞。然后我们抽多少了？这 combo 呢？换只猫抽。本次影片绝对没有任何一只猫受到伤害，受到伤害的只有我的钱包，好吗？来，你吃。来，给你吃。好吧，受到伤害的只有我的钱包。没有，你刚刚吃很多了，你都没有出翅膀。换姐姐了，好不好？换姐姐了。你给你姐姐一个机会，没有，我不要给你机会，我刚给过你了，你刚抽掉我三万太阳了，对啊，来，我完全看不到我的荧幕，我现在我的眼里只有猫，抱着它抽，这是个只有钱包受伤的世界，
等一下我看不到我的屏幕，我家猫现在完全在屏幕前面。猫抓老鼠，所以老鼠不会再来了吗？猫会抓老鼠吗？我这样碰到它的手手，头头就好了，好不好？头头就好了。猫头抽，哎、欸，有了，招财猫啊！怎么叫招财猫啊？好爽，好爽！再吃吃吃吃吃，大小姐随便你吃。今晚有什么吩咐？你要鲑鱼罐罐，还是尾鱼罐罐，还是兔兔罐罐？我都请哦，好爽哦！可以啊，可以啊，四袋一斤啊，猫抓老鼠啊，苍穹已出，各位，苍穹已出，可以。而且之后最漂亮是没有补到，没有补到战斧，没有补到，没有补到那个。光那个铁币，因为铁币我不要，铁币真的我不要，所以这边赚翻，赚翻，赚翻，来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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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真的是中洞哦，猫猫猫猫手就交给你了，好不好？我们直接出翅膀，直接出翅膀，要么就是我干掉，要么就是翅膀出来。我知道了，谢谢你。四单救他，这是什么东西？这是什么东西？看一下好不好？看一下好不好？招财猫就是这么用的。结束了，各位，全部补满，补满，补满，补满的。补烂的，补烂的，真的补烂，真的补烂。来来，跟大家讲一下。好啦，你吃吃吃，都吃都吃。等一下我先问一下我们这个小朋友们，小。而且我只要无人机，四单出无人机软烂，三万四。好，感谢小杨赞助，今天晚上吃关关，我们 all in 好不好？我们 all in 好不好？脸长加翅膀，完美了，真的完美。好啦，这个我们招财小，哎、欸，你都打底的，你走开，你这个分子，你这个分母不对，你是分母，你要给人家分子吃东西，你这个分母不行。招财猫赞赞，真的是赞赞。好啦，吃完了没有了？真的没有了。我现在想要把第二台翅膀，我现在想要把第二个翅膀拼出来。